40岁日本歌姬安室奈美惠隐退倒数计时，她日前宣布今年9月将退出歌坛，在退休前她将举办生涯的最终巡演 Finally， 从大年初二开始唱，而台湾场次时间在5月19、20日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唱完日本17场后亚洲区仅有6场，她就要跟大家说再见了，让喜欢安室的粉丝都超级不舍。而他在台湾演唱会票价公布，让喜欢他的粉丝都为之疯狂。虽然是告别演唱会，但是票价依旧没有涨，最贵的特区是5800元台币，最低还有800元台币就可入场。安室最后的演出备受瞩目，据说日本各地场次购票人数就比平常多出4-5倍。由于是隐退前最后演出，等于看一场少一场，许多日本粉丝没抢到票，更瞄准海外场次，届时势必掀起国际抢票大战。